今日呢，我哋呢要讲数数活动，数学与生活。家里有很多硬币，有冇啲快捷嘅方法数出硬币共值多少元呢？一元硬币，题一，喺图中每五个硬币圈一圈，是啦，共有五個圈，可以將一蚊的硬幣每五個搭起來，每搭硬幣就值五元，共有五搭，所以這些一元硬幣共值五、十、十五、二十、二十五，共值二十五元。二元硬幣，在圖中每五個硬幣圈一圈，看看共有幾多個圈。共四個圈，將呢啲二元硬幣每五個搭起來，每搭硬幣就值十元，共有二元硬幣四搭，十個一數。所以這些二元硬幣共值四十元。十元硬幣，想想幾多個一搭會較方便呢？是啦，五或者十。在圖中十個硬幣圈一圈，共三個圈，將呢啲十蚊硬幣每十個搭起來，每搭就值一百蚊，共有十元硬幣三搭，咁共值幾多錢呢？我哋數下咯喎，一搭係值一百蚊。二百蚊，三百蚊，所以呢，是共值三百元的。我們做個小總結啦，怎樣數出硬幣共值多少元呢？第一，將每種硬幣每若干個搭成一搭。第二，每一搭的幣值要是容易數數的，例如五元、十元、五十元、一百元。第三，
然後用數數的方法找出總值。由於同一幣值硬幣的厚度相同，在搭硬幣時只需小心數出第一搭的數量，往後的硬幣只需搭成和第一搭差不多高就可以了。共有多少？提一，九個一百是九百。提二，每一百個一數，個位和實位必定是零，所以答案是 C， 不可能是350。題三，每50個一數，共有多少張聖誕卡呢？五、一百、一百五十、二百、二百五十、三百。若果每一百張放成一沓，咁三個一百就可以分成三沓。題四，五沓共有500張，每100個一數啊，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，所以一沓有100。題五，一本有52，每50個一數啊，50、100、150、200、250、300、350、400。所以是有八本的。我們做個總結，在日常生活中，當要數出大量硬幣的總值的時候，我們可以將每種硬幣每若干個搭成一搭，然後用數數的方法找出總值。記得做練習了，再見。